Hello，大家好，我现在在上海，然后我这次呢是会到这边来出差，大概3天的样子。这个酒店我觉得还不错，带你们来看一下吧。然后我带了相机来，就说看看能不能录一些日常的碎片，带你们看一下我住的地方。这边是一进门的样子嘛，然后它的左手边呢是一个洗漱台，它的洗漱台是在卫生间的外面，这边还有一个小的化妆镜，就很方便女生化妆什么的。然后右边这边呢就是卫生间，就上海典型的干湿分离的，里面呢就是浴室，感觉还挺干净、挺卫生的。然后这边呢有一个茶水台的样子，这边是一个小的衣柜，然后右手边这里呢还有一个全身镜。我们下飞机的时候报的温度是19摄氏度，其实还好啦。这一套都是优衣库的，下飞机之后我感觉是刚刚好的，就不热也不冷。这边就是床啦，这边是电视，然后这里呢还有一个小小的会客桌，可以在这边办公。然后外面就窗户，但是窗户外面是一个工地，所以我就把窗帘拉起来了。这边就是我的行李，我这次来背了一个双肩包，然后带了一个箱子。接下来就给你们看一下我都带了哪些东西。Hello，这光线有点诡异。好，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我这次出门带的随身行李，就是这样一个小包包。这个包我之前好像跟大家分享过，我平时其实没有太常背，因为它有点重。然后这次带它呢，是因为它是双肩的，就比较能装一点。首先是一个水杯，就是玻璃的水杯，也是之前跟大家分享过的。然后是护手霜，我一定要随身带护手霜，不然的话我洗完手之后就会觉得手超级干。然后这个护手霜也是之前跟大家推荐过的，就是花王的，它是蜜桃乌龙的味道，我觉得非常好闻。小本子就是我的记事本，其实已经买了很久了，但是之前都没怎么用，然后这次出差我就把它带来了，可以随手写一些要做的事情啊，还有一些会议记录啊什么的。哎，我这光线感觉啊，还有一支笔，笔就是无印良品的，这个笔我非常非常的喜欢，我觉得很好用，很好写，非常顺滑，然后长得也挺好看的。相机一开始也是放在我包里的，然后手机在那边充电。这个呢是相机的充电器和电池，因为过安检的时候电池要拿出来检查嘛。对，所以就放在小包包里，然后带了一个这种便携的小香水，这种滚珠的。然后这个香水还是我在英国的时候买的，就买了超级久了。它是 Alexander McQueen 的一个香水，好像叫 Pop。然后当时买了一个正装，他送了一个这个滚珠的香水。充电宝还是飞利浦的，然后有一个湿巾，这个是那个飞机上面送的，我觉得可能会用到，就装包里了。2包餐巾纸、唇膏，我的年度爱用唇膏 Becca 的 Burgundy，也是我现在嘴上的一个颜色，红棕色。我在飞机上也涂了它，因为它不是特别干嘛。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李施德林的漱口水，这个漱口水呢是，哦，不是漱口水，口腔喷雾，这个是我一直放在办公室用的，然后我出差之前就把它直接塞包里了，我觉得很方便，它是从这个孔这儿喷，就嘴巴里面就会辣辣的，然后有那种很清爽的味道，然后最后就是我的钥匙，然后就空了，空啦。Hello，大家好，现在已经是第二天了。我昨天视频录到一半，然后我同事叫我去吃饭，所以呢就没有来得及给大家看我的化妆包。那现在呢就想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但是其实我今天就是用了一下，发现好像也没什么好分享的，因为我这次带的大部分都是小样。先看一下护肤品好了，基本都是小样，有一些是分装的，像这个是我分装的卸妆油。然后这个小瓶子是我护发精油，然后另一边呢是我的化妆包。化妆包的话，基本上就是我的年度爱用品。然后唇膏的话呢，我是带了3支，一支是年度爱用品里面讲过的 Becca，一支是 Armani 的200，然后这个是一个那种套装里拆出来的一个算中样吧。还有一个是兰蔻的196，但是我就是这两天都没有涂196，因为它比较干。防晒的部分带的是伊丽丝尔的这个金管防晒，我觉得非常的好用，它属于那种防晒加妆前2合1的，也比较方便。其他基本上就是我的年度爱用品。
然后这个呢就是我带的一个底妆的小样，是兰蔻的持妆吧，这个粉底液我还蛮喜欢的，我觉得还蛮好用的。我的色号好像是 P01。 然后这边呢就是我带的一些刷子，主要是以眼影刷为主，然后这个大刷子是一个晕染刷，就是可能有时候腮红修容什么的没有刷匀，就会用它来晕染一下，是 Real Techniques 的，这个刷子我从哪都带着，非常好用。然后腮红跟修容刷我带的是那种就是旅行用的刷子，然后这个就是我买腮红跟修容送的。这边呢就是我的一些梳子，然后这个是唇膜兰芝的，也是我每天晚上都要用，然后就是定妆喷雾还有美妆蛋。我这次还是在开会嘛，然后今天晚上是开到了10点多，现在已经10点多了，但是因为我下午喝了一杯咖啡，所以说现在还蛮精神的。然后我现在就准备来卸妆，然后洗澡睡觉，我准备来洗个头，然后明天呢就回广州了。需不需要带你们来一起卸妆呢？我是想拍那种 get unready with me， 但是好像没有一个地方可以放这个相机。그렇게시작하는거야생각처럼복잡하지않아가만히있을순없잖아해보기전엔모르잖아그렇게시작하는거야생각처럼복잡하지않아가만히있을순없잖아해보기전엔모르잖아천천히걷다가뒤돌아보면어느새달라진널볼수그렇게시작하는거야생각처럼복잡하지않아가만히있을순없잖아해보기전엔모르잖아그렇게시작하는거야짜장면